好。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啊。电脑开机。午安，谢谢大家送的缘分相遇。我电脑又没有开不起来过，我电脑没有开不起来过啊。Hello， 大家午安。谢谢小吉送的红玫瑰 ，Hello， 午安，看你午安。对，昨天的饮料喝不完，现在继续喝。我昨天后来找到，我有看过一个动漫，叫做《请在伸展台上微笑》，我看了一集一话，我就想说这什么东西好眼熟，我好像有看过，然后点进去看，说哎，我真的，我好像真的有看过，然后就真的只看过一集，后来在木棉花台上面看到，有一集的，对啊。有一集就很厉害了，但是不知道这是法国的马德莲，就是从法国带回来的马德莲，但是我不知道这是什么，是那个什么吉列塔什么，不知道，但是马德莲超好吃的。就是来自法国的马德莲，我阿姨去了马德，哎，不是马德，我阿姨去法国，我不知道，哎，好像是这样子。Hello， 大家午安，谢谢小吉的分享，谢谢明猫金鱼的分享，午安午安午安。谢谢 Sam 的分享，是会让你肚子痛的吗？为什么会肚子痛？谢谢浩毅的分享，午安啊！谢谢 Patty 的分享，下午安，下午安。谢谢 David 送的忍不住想你莫小白 ，Hello， 今天提早了。对，我有发在豆粉，我发在豆粉说今天是12点，天人战士啊，忘记了，忘记了，
谢谢 K 先生的分享，谢谢 Tim 的分享，谢谢丁马的分享。Hello。最喜欢是三色的。妈吃的马德莲，这真的超好吃的，就是。目前台湾我没吃过那么好吃的马德莲，这个真的超好吃的，疯掉，超级好吃，就是超级嫩嫩。就算完全不会干，超级好吃。你也想吃？这边真的是，就是它里面这边，这边很常做到很干，但它完全没有很干，超级好吃。很好吃。午安，中午只吃这个，目前看起来是这样。为什么突然弹钢琴？昨天没来，哦，鱼缸请假，吓死我了，想说为什么突然弹钢琴。鱼缸请假，我总共跳了两次，一起演唱会跟公演，真的钢琴啊！但真的钢琴我确实只弹过一次，嗯，我真的只公开过一次我弹钢琴。真的有钢琴，哦，我知道有新歌合作，嗯，与钢琴的那个我真的超紧张，因为没有，我是零电音，零电音，然后全身场，然后就想说，真的是有够紧张。会有真的下雨和真的钢琴。十月有下雨了，哦，对，十月有下雨，没电，完全没电，因为我是临时去代理，
我是临时去大义。没有没有，多少我就说，我就说，完全对对对，是这次应该是妮娜刚我，对，是生的。的代役的部分，然后害我没有很尽情的在浴缸请假，你知道吗？我超紧张，还行啊，反正你只要一开头就好很多了。谢谢一莲老师的宅男送的情人会员票，至少听到你们两个。对，就是没办法很疯，因为我真的要拿着麦克风，我要拿着麦克，因为与钢琴家是立麦，就是我如果离太远的话，就真的是听不到声音。对，我如果离太远是完全听不到声音，所以我要拿着麦克风，然后离超近。吃饱吗？我刚吃了一块马德莲。每天会很恐怖，其实还好，如果是拿手麦的话就还好。但是与钢琴家问题就是在立麦，所以就是立麦还要边跳舞的话就比较难对准。没有听出来穿成长，是啊，谢谢。但是我彩排更好，我彩排唱得更好。那我们唱完那个什么是命运早已写好的结局，我现在没开场的结局，噔噔噔，我是真情的那边噔噔噔，我想说终于唱完了的那种。我彩排唱完是上面的音控大哥们站起来拍手的程度，我想说好快乐，他们真的，我就是唱完一句，然后他们就这样，然后唱完第二句，他们就这样，他们是认真有在拍手哎，有姐姐帮你录吗？没有的样子，而且他们很坏，因为我二 A 前面微走音，然后他们就真的不拍了。那因为我唱到后面，我知道我自己差一点跑出去，我就差一点跑出去走，就是走音，然后我就默默的把自己又拉回来，然后他们真的不拍嘞，超坏的，有够严格。对 ，Hello， 草莓角，谢谢丁毛送的掌声鼓励。有见到默默吗？有见到一面。我们要走的时候，因为我们是上半场，他们下半场。我们要走的时候，就看到紫月光在那边，然后就我要走了。他说还没有拍照，他说但是我要走了，拜拜。然后我就走了。那个表情很明显，我在偷笑，我在偷笑。他们站一排帮我拍手啊，也看你很多年。我有一个录音老师，就是音控，就是他每次逛都会来，对，然后对他真的确实看我很多年，然后他每次都叫我从就是之前 resale 发那个叫什么精选集嘛 ，resale 发什么集翻，然后他就叫我把那个奇迹去重录。他说：“你以前真的不行，你现在来重录一次。”我就说：“好。”
哪一首歌？不干我的事。先说不干我的事。录音室专辑啊，对，录音室专辑。Innocence 的独唱，谢谢。但就是我的声音真的是不适合这种歌，我的声音真的不适合。而且我跟你讲，我录音室专辑有上诉机会很好，是因为我前面那个真的是太娃娃音了，然后他们真的就是听不下去，然后就把我叫过去再重录，所以我故意压低了声音，但结果还是娃娃音。他说算了，我没救了，就这样吧。他说有啦，还是比以前那个好。我说谢谢。讲究一点，没有没有，音准唱法什么都没有问题，就是音色的问题，是音色的问题。对，太可爱了 ，Hello， 勇哥。就跟你知道，成员一直说，每一次那个只要林允去唱《奇迹也赶不及》，都会觉得超好笑。就前面都很帅，然后突然第一句就是低头靠在红色展台，马上歪掉，就变另一首歌。还有什么制服的抵抗，也是，就前面看起来很叛逆，然后只有第一句。什么？我要去制服抵抗怎么唱？噔噔噔噔，你等一下，什么？噔噔噔，我完全忘记第一句什么。对，反正就是这样。他们就说会整首歪掉。什么什么噔噔什么？能多短我真多短什么？但我现在还没开嗓。什么啊？是什么？什么拉起裙摆吗？还是什么？对啊，脱掉什么？看一下，派出我的备忘录。拉起一百遮起裙带，对对对对对，拉开一百遮起裙带，能多短我真多短，差不多。每次跳那么帅都会歪掉，对啊。我看一下，一岁，谢谢金鱼刚送的告白气球。这里，这里。
开始听到是没有没有雨林，雨林的更娃，你知道怎么分辨我跟雨林？我没有那么娃，雨林的更娃，真的。雨林是什么啊？制服抵抗吗？有吧？我的高音，我的尾音，我的尾音。我的尾音是什么啊？刚刚制服抵抗是雨林，我会上扬。好难哦，我自己听不出来，我唯一会上扬。我再听一次张雨林。睡到猪乱醒，小三美丽。睡到猪乱醒，救命！有刻意压扁吧？没有，但有刻意压低，因为我不想那么扁。真的很爱国语，你要问小三美玲，他已经被我们 reset 跳多久，我就被我们笑几次。我说我们很会学小三美玲，睡到猪来起，真的好可爱啊。对，什么地方是？我想一下，但是我不知道全原曲是哪一个版本的全原曲，完全没有这个印象。最原版的，我听出来了。嗯，那真的是很原版欸。
就不知道了。安 ，Hello Hello Hello， 午安午安。刚刚是你，刚刚不是我，刚刚不是我。更不知道我唱哪里，后置录我不知道我唱哪里。怀着他满足他感觉小三美玲。因为听到有怀多他蛮多他，哎，这个我真的听不出来。在音乐荒好像有我吗？不知道，我真的忘记了。虽然录完了，但是我真的忘了。梦之路太难了。梦之路是一起生的，是一起生的，但是我还是听不出来，一起生太多了。曲都很难，对啊。录音每个人是不会录整首，不会啊，录自己的怕就好了。录自己的怕就好了。对，小赖每个人很明显。
我真的唱了、啊。第二段我唱哪里啊？感觉是这里耶。未来的果实，对，真的，明明给厚厚一团祝福亲朋，这里耶，这里耶，小谁就完全被左右，酷，完全忘记，因为太少唱第二段了，太少唱第二段了。翘脚，对啊，真的太少唱第二段，直接忘记。小谁就，嗯哼哼哼哼，没有什么歌，后来都等了。对啊，我们这。我已经忘记长板怎么跳了，不会跳长板了，要再练。后来真的都短板。在你们学校？哦，真的假的？在山上，除了 Daisy 不管，因为我带一了两次。有一起升版本的有吗？没有啊，我演唱会没有跳过这个。对，我还会长版的哦，两个位置，两个位置的，没有啊，没有啊。一起唱演唱会没有吧？都是 Daisy 啊。哦，分两段，但一起唱演唱会这个我没有。最近好像，最近很久很久以前，大概五年前吧。一起唱有学过，大概四年前还是五年前，一起唱有学过，所以应该基本上都会。是混在一起的，但我是另外一组，我是蜡烛修行组。
安迪。这首是一个超级，就已经出现在我们这边很久的歌。超级久，好像大家都很爱，没有人不爱这首歌吧？单才出，然后六单之后，我们的那个演唱会只办过一场还是几场？对，所以就很少听过。长了五也没有长了五年，我们只是先学起来而已。对，毕业演唱会四周年的一起。这首歌出的时候你还不到十岁，对，这首很久，这首真的超久。我觉得先学起来。这是什么？哈利波特神秘的魔法师有声书，哎，这是什么？第一张大难不死的男孩，跑车道，在街角上，他太酷了，我睡着。仿佛在考音听，第一张大难不死的男孩，一定会睡着，对，超级感觉他超好睡。我要开饭盒。我去看看有什么东西吃。我真的是跳完公演之后腰超痛的，不知道为什么，拉到还是什么？这是什么？干面？好像没有东西吃。我来看看，真没东西吃。马德莲就一个，对，我泡面吃完。好像没有。没有东西吃。应该可以修一下。
看一下，叫个外送。他不让我点下一首，呵呵。没有泡面子，没有哎、欸。快一下下。没有安城汤面，没有，没有了。看看，谢谢欧比王送的缘分香垫，谢谢思琪送的红玫瑰。但那碟泡面都不是我会吃的，都是我妈拿的。谢谢杰克送红玫瑰。妈妈跟我洗好，我不喜欢吃泡面，我真的只喜欢吃，就是安城汤面。真的，我还叫，我今天想叫那个这个，今天想吃它。谢谢小杰送的 action。安城汤面很好吃。点好了。顺便点饮料。哦，今天大木的牛奶比较多。其实我从上个礼拜我就一直很想喝，一直很想吃，我点海鲜泡面，海鲜拌泡面，凉拌的。我上个礼拜就一直很想吃，但是因为我上礼拜一直就是有东家里有乌鱼米粉，乌鱼米粉我阿妈带回来，就带我阿妈煮的乌鱼米粉，我分了三天才吃完，所以我一直没有机会点海鲜泡面，因为我要先把乌鱼米粉吃完，我分了三天。超久，我妈说我吃东西真的很省，我真的可以吃很久。对，我想很久了。
我去看一下家里的尿需不需要。不，我妈好像马，不，我妈好像马上就喝完了两杯，我一杯。好，我妈很快就喝完了一杯饮料，应该不用补吧。好，那就这样。比起来超快，对啊，他喝超快耶，为何？他真的喝超快。他给超多的，他那给超多，真的是分三天。要给这样一盒，两块乌鱼，他给两块乌鱼，然后面米粉超多，喝完才可以喝下一杯。错，遇见你让我感到疲惫，哽在喉咙的苦，阻塞的鼻息，忽冷忽热的对待，这些苦我今天想要来找我家庭教室到底看到哪。我看一下家庭，拉长时间慢慢喝，对啊，到底哪一个比较 赖TV 吗？有推荐什么家，就是想找回断了的部分。对啊，风慢，哦，风慢，我看看啊。谢谢波神送的枫叶。好，巴哈姆特吗？午安。哎，我真的一点好难哦，怎么可能知道啊？我到底看到哪了？我到底看到哪？很难欸，还是我应该要去看分级剧情？我要先去找分级剧情，然后查看我到底看到哪。家庭教室分级剧情，哎，是不是分级剧情？50 59 75，那在后面，我不知道，我只记得他们在一个白白的地方打斗。
完全无用欸。我看看，兰博金号是说在后面。是什么基地吗？我看看。我现在在看了。整座梅洛尼基地吗？是这里吗？连山，没错，应该躲过了。米哒哒哒哒哒，102白色圆形装置，我看看是不是它，白色圆形装置。我来看看，连山有广告，白色的有关键字，白色圆形装置。反正就在一个白色的地方，我也不知道在哪里。太久了，小学的记忆耶。Ninja。白色的地方，阿康在梅，应该是在梅洛尼里，好难哦。小学到现在我会选择重看，可是前面很长啊。要开始，他们要开始战斗才好看，前面很无聊，也没有很无聊，但就是感觉是在这附近耶。是吗？白色的地方。那怎么好像是在附近？我看下一集。应该是吧，103、104，打倒。我看一下后面，红哥列入侵基地后，是这样。他们入侵梅洛尼基地好久、哦。
应该就是了吧，我觉得应该就是了，应该就这差不多。好像就是了，他是在跳着看，对。关卡，哎，对啊，梅洛尼基地是白色的，我找到了，我找到了。下一节课送情人会员票。白色的地方哎、欸，他在，我记忆没有错，我就记得他们在一个白色的地方战斗，那个里面是白色的。谢谢不要送，就是你哦，真的是白色的地方。好吧，我现在看到就想到原子组，真的很超级无聊。後方に配置すると背後から味方ごと串刺しにする消えた男だと聞く。味方ごと？通りでやばい。白色技術ね。真的真的。白色就是他们基地里面是白色的，然后他们在那边的基地打斗。为何是祖祖？祖祖有模仿啊，在那个动漫创作展的时候啊。但是他来模仿一下家庭教师，然后就这样，是那个夹子，然后这是那个戒指，然后就会有东西出来，超烦。他那时候在休息室，我就说你要怎么模仿啊？然后他就这样，然后说，然后我们就一脸想说也太废的脸，然后这样看他，说可以啊，蛮废的，蛮好笑的。啊，没看过。你们看，你们看，白色的地方，白色的地方，就这里。超级废。総力を上げて探知してみましたが、全員の通信が途絶えたきり。どうやら電波障害が発生しているようです。電波障害。考えられるのは、教習部隊による電気施設が破壊されたため。但火影我真的，火影的话我真的不知道从哪里开始看。我记得火影 Netflix 上面有。火影从中忍，我刚看到中忍，但是。不是要没出息的家伙，应该不是这里。疾风传，为什么就这样啊？还是我直接从博人传开始看、啊、我朋友真的有人说很难看，有人说很好看，我也不懂猜是怎样。中忍的动漫在哪？
排列真有火影头像，不对啊，超像。你知道第一天结束，然后蔡雅恩就传给我那张图片，说像不像？我说哦，超像，是真的超像。他第一天结束的时候就找图片给我看，好烦哦。我们都是火影哎、欸，我们都是火影耶。到底在哪？看一下啊，四吗？血轮眼对血轮眼，第一代、第五代，我真的不记得。なんであんなに舌長いんだ。どうやら今回は血の気の多いやつが集まった。火影找不到中人。两篇嘛，哦，真的。继续看。特定はできませんか。继续看假假。一番可能性は高いかと思われます。それは強襲作戦が成功したという楽観的可能性の上に立ってのことだろう。单行那是单行本而已，但动漫一定不一样。考到一半吧，没有没有，进去去里面了，好像。鸣人的爸爸是谁？就算我看到那里，但我现在应该也忘了。我如果我看到那里，但是我现在可能也忘了，我现在完全不知道。好像在森林哦，我不知道，已经开始打斗了。但我真的觉得那个男主角家教的男主角太小一只了。どう見ても必要ない。聞くじゃ、お前たち撫でやがって。阿刚，对阿刚。要火焰挡长枪，对对对对对。大长腿，他说对啊，像这个雷的。这个雷的有够大一只哎，是怎样？リボン、ヒットマン、リボン。電珠。那个雷的。超难听，但他真的是雷的。谢谢小吉送的红玫瑰，挺配的吧？我还会那个，我还会那个，十字妹，十字妹。我还那个，那叫什么、啊？铃芽之旅，那是我的特技。查一下，那个大柱啊，还是什么？忘记。铃芽之旅，大臣，呆井。我看看，哦，对，十字妹。
外人は進め遊ぶ。スズメ。什么特技？看那个电影，那只猫超烦的。唯一可爱的是它的声音。狮子妹，我听一下。狮子妹。狮子妹，好像不像。怎么那么难？一，往上。ski 啊，有了，往上 ski。因为我一直以来都只有练十字眉。我是大臣脑粉，你不能这样。好的，了解。有啦，他后面很可爱啦，但是其实，对，整部都很酷。在今晚，狮子们都遊ぶ。四肢分离。狮子们，狮子。谢谢秋日红送的枫叶。被讨厌还被喜欢召唤的晕船。我那时候看完电影就一直在那边狮子妹，而且我刚才看应该是跟高中同学去看，然后就很吵，我很吵，我在旁边狮子妹，他说你不要害我想起那只猫，好好笑，我就一直在旁边狮子妹，好好笑。笑ったことは天道の自身でなくボックス兵器ということか。素直なやつ。我觉得反派角色只要画得可爱就不会很反派。我专心看啦，可是他真的剧情跳得太快了，我真的没办法把它合理化，真的不行。谁会为了陌生人然后去探险呢？嗯，对啊。太不对了，我的外送到了，大家等我一下下，我要放给你们听吗？但我回来要看狮子妹，狮子妹没关系，上课。回到半年前记忆，半年前我在那边超级现实的讨论这一个电影。小姐妹，今天不能，妈妈今天不会回来，我要去拿外送，等我一下，很快。
开了，这样我立刻我的网子要断掉，那我就这样吧。进门的第一件事情是关门。Hello，Hello，呀，谢谢韩吉送的。水晶四叶草，还有幸运四叶草。关门确认，没错。第二件事情是锁门，第三件事情是拖鞋，合理吧？逻辑大王是我，合理。啊，拔钥匙哦，关门。哦，我刚刚没有拔钥匙啊，我刚刚根本，我刚出门的时候没有。锁门，我场上一般来说锁门，所以要先把钥匙是在门外处理完的，把钥匙是在门外处理完的，所以不会是进门的部分。对，没关门就洗澡了。
而且出门才拔钥匙，很长哎、欸，其实有时候真的会忘记拔钥匙，但我不会啦，我都会帮我们家的人拔钥匙，因为我都是最后回家的，我就是我几乎都最后回家的那种，然后就会帮大家拔钥匙。或者是帮大家检查有没有锁门，因为有时候我很常进来的时候都没锁门，我说都发现家里没锁门，然后我就会开始说谁刚最后一个回家没有锁门这样，然后就会发现是我爸，他很常不锁门。我不出下头，咦、高高跑出来，看起来群主神奇，没有我进去，我就会冲去他们房间跟我妈告状。我就跟我妈说：“刚刚门没有锁。”然后我妈就会骂我爸了。秋行虫，我没看过秋行虫哎。因为你的。他顶嘴的话，我妈会更生气。哎，打不开这个架。やっぱりだ。どうかしたのか。第二格納庫の様子が変です。我妈超可怕的。看下去就会有秋行虫。等下我真的打不开这个架。为何？谢谢维林的分享。Hello。各種センサーを切っているようなのでおかしいと思いましたよ。デンドロを厳重注意する必要があるな。強制的にセンサーを開いてくる。やだやだやだ。では格納庫のカメラを移します。オーバー。やだやだやだ。我成功了。あれ異常。给大家看，就是熟悉的他。すいません。很久没吃了。它是一个很久没吃会想念的东西。嗯，这好黑哦，这是谁啊？他一看就好黑哦。できたぜ。体がバカでけんで縛り上げるのも一苦労だぜ。哦，好大。心配ない。ステルスリングを使って。カメラに特殊なフィルターを取り付けた。めっちゃ好久不見。と変わらない。何もない光景が見えているはずだ。よし、では次に行こう。次は地下8階だ。警備システムのサーバーをダウンさせる。こっちの居場所をつかませないようにするんですね。对，最近也很少，因为我最近都没什么在吃东西。我在清淡的东西。夢に出てきた謎の装置も。過去に戻る重要な鍵も全てが分かるはずだ。うずぐずしている暇はない。行くぞ、沢田。行こう。对啊，真的没吃什么。我昨天也是吃了那几口面之后就没有吃了。予定通り地下8階に向かって移動を開始したようです。地下八。無事だったのね。我现在好惬意哦！我现在开着直播，吃着午餐，看家庭教师。怕蜘蛛吗？我不会怕蜘蛛。在动画里面都是假的啊。有一碗我在里面，对。但那个就跟我妈分着吃同一包泡面，然后我妈也不想帮我吃，因为她说她想要留着胃吃更多东西，然后她就不想帮我吃我的面。
明星上线，但是工作他看起来超悠闲。欸，但是云雀公民我觉得不是我的菜。我那时候真的是每天都在觉得贝尔很帅，我小时候真的是为了贝尔看家教的。你帮他吃，我没有帮他吃啊，我努力把我自己的份吃掉，但是后来真的剩，因为都剩面，我后来就不想吃了，我把蛋吃掉而已，我真的吃不完。青蜘蛛，最可怕的蜘蛛，对，我舍不得。对，我只吃了蛋，因为后来真的没办法，因为面就淀粉，好像也还好。没有啊，就没了。我把蛋吃掉，就剩面条，面条可以就算了。我们舍弃了它。刚不讲到那个现实主义吗？我们昨天在聊那个星座，然后有星座就很可怕嘛。我不知道有没有跟你们讲过，星座很可怕，就是三个很可怕的星座结合在一起 的人。我是跳一下，对，我很可怕，我是天蝎座，上升摩羯座，月亮处女座的人，超可怕的。然后那时候经纪人姐姐就说：“我天哪，你这个人真的是很可怕。”我说：“对啊。”他说：“你会理性到爆炸。”我说：“对啊，我就是啊。”我说：“对啊，真的，我真的就是有点过于理性，我不知道在理性什么。”那就是难怪，对啊，因为我就是星座也这样子嘛 ，MBTI 也这样子，我就是一个理性的结合体，对。然后他就说，地下8階だ。この奥にある警備システム。我是上升摩羯，月亮处女，天蝎是太阳。就是非常理性的星座，然后 MBTI 又很理性，这样，就超级理性的人。然后，像我看电影啊、看小说啊什么的，所以才会长这样。难怪想不到，因为我先观察，我就想说好像有什么东西，所以我就开始找了。我就先观察了。然后我跟我妈的相处方式就，因为我妈很可怕，我妈是很应该是感性的人，然后就啪，她就一出什么事，她就啪这样，然后就会说你可以不要那么激动吗？好好讲，不然我听不懂你在讲什么，你可以好好讲吗？但是感性的人听到这个就会更气，然后就会更气，所以后来对，后来就不能这样子，后来就是我会先闭嘴。你有没有听懂？有。然后也就说，他消气的时候就会跟他说：“你的脾气能不能再改一下？”你这样子突然讲，但是我真的听不懂你在讲什么，真的听不懂。他说：“你真的很烦。”我说：“我讲的是事实。”
就等他消气的时候再跟他讲。但是对，然后他只会说我真的很烦，我说我讲的是事实，你下次要不要试试看，这样就听得懂你在讲什么。我跟我妈真的就是狮子座那啪的那种，我说哦好可怕。但因为相处久了习惯，所以我知道他讲的，不然我一开始不理解，我就说奇怪啊，生气就是有让他生气的地方好好讲就好了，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大吼大叫。然后后来就习惯了，然后就想说算了他就这样子，然后到时候再跟他说。他好像也被妈妈打过几次，我不知道耶，好像没什么印象，因为小时候我很聪明，小时候我妈说他打我的时候会大喊，我说不要再打了，然后我妈根本还没打到我。我说不要再打了，讲完我妈根本还没打到我，所以打到的次数很少。对，我阿公以前会打我，公司也很多狮子，公司超多狮子的，但还行，他们不常发脾气。炎のデカさではなく純度だからな。そういや、著名的被不小心对，根本还没打到，我就在那边不要再打了，超好笑。天空的干嘛？我妈说这小孩机车根本还没打到，就在那边不要再打了。隊長、いくら酒に強くてもそこまで飲んじゃよ。いつから俺は部下に指図されるようになったんだ。だけど大怪我をされてまだ日が浅いんだし。你说小晴吗？明显是你们常惹的。不是。还好小晴生气不会蹦这样。我们会在他蹦之前就安抚好他。我会在蹦之前就安抚好他。打完会忘记打了什么吗？会。怪我的方は随分いいみてえだな、ガンマ兄貴。何のマネだ、お前ら。但我阿公，我以前是阿公比较常打我。惨めだよな。俺とノサルは10年前のボンゴレのガキどもに乗せ。兄貴は秘密教屋に串刺しだ。ホワイトスペルを出し抜くどころか、大恥かいて謹慎のみ。情けねえったらねえもんな。地天事件是什么？今じゃ入江翔一にはこの基地を好きなようにされちゃう。地天事件是什么？酒と玉突きと弟いびりしかすることはねえんだ。もういいよ、やめてくれよタザル兄貴。加えてあの元気士にはビビって手を出せねえしな。タザル兄貴。それは違うぜ。ビビってんじゃねえ。ユリ様の命令だからだってのか。それがビビってるつんだぞ。もう一度言ってみろ。兄弟の縁を切るぞ。说他画的第一天很丑。もうやめてくれよ。谁？我吗？还是林雨欣？我忘记了。兄弟喧嘩か。あいつは元気士。傷は癒えたか、ガンマ。何しに来た。我跟林雨欣在前大地铁。哦、oh, ，没有，他拿那个很粗的笔画，然后就很丑，还行，能用就好啊，能用就好啦，没有那么严重。好好笑，好像有这回事哎、欸。没有，我们一人画了一个零，然后就说每一次都要先抽签，然后就抽到谁的零就用谁的这样子。我们有很多版的零，是认真评论，因为他是用那种很粗的笔画，然后就画的就是有点微妙，然后对，然后
后就说你可以把它涂好吗？林香说你可以把它涂好吗？你这都没有对策的。然后我在旁边一直笑，超好笑。那个是对，显然不能用化的。为什么不能用？可以用啊。哪有什么灵是不能用的，都可以用啊。没有，刘小晴就是很常走心，很常走心，所以我们要安抚好他。对。可以用啦，那些灵都可以用。基地内の敵の数が想定していたより大幅に少ないな。ああ、ボンゴレアジトの襲撃に戦力の大半を出撃させた。我们的灵都不是正常灵啊，我们的灵都长得很奇怪。我们三个画的灵都长得很奇怪，因为就在画，是除了一个那个中文字的灵以外，其他都在画画。お前らどこでも遊ぶんじゃない。すまん。すみません。図面を確認しろ。ああ、この階はやたらと黒い部分が多いのだったな。この壁の奥が。你们平常看不到地铁吧？通気口にカビ。なんかヤバい植物でも栽培してんのか？你们平常看不到地铁啊？地铁都是我们练习的时候拿出来用的。但现在都是蔡雅恩的。この奥に警備システムがあるんですね。警備システム。どうする？俺が先行する。合図をしたら来い。我现在干嘛？我现在已经不知道他们在干嘛了。哦，那个黑，那个一看就很黑的那个。结束就掉了。对啊，我上台，我想说，为什么这个地铁是怎么了？开始那个乱散嘞。现在是那个黑，那个白，现在是那个什么东西？去做工程，好的呀。戦う前から負けていると。コロネロ那个地铁真是完全乱散。まだ津波たちと通信は繋がらないの。はい、受信装置に問題はないのですが、電波状態が悪いみたいで。これじゃあの子たちの動きをチェックできないわね。すみません。でもラルさんがいるんですから、移動中は相当手こずる敵と遭遇していない限り大丈夫かと思いますが。いや、ラルが冷静さを失う理由がたった一つだけある。林有很多图案呢。あの女大したもんだぜ。全く動じてない。それはどうかな。僕には。那个黑哦，这个人啊，这个坏人。那个坏人。蜘蛛来了。
知らせてくれる僕のしもべでね。下手に動かない方が身のためだよ。君たち全員消さなきゃならなくなる。大した自信だな。早い、味方。本人がその霧の炎はね、甘い甘いバーン。わあ、がっかりさせんなよ。それでもインプレシェルティ設定選ばれし7人？三日会有 dress code 吗？三日会就是拿出你们最潮的衣服就可以了。下巴，没错，最厉害、最潮的衣服。你们要 bling bling 闪亮什么的都可以。穿得很奇怪，没有穿得很奇怪，是。是桥。いや、大丈夫だぜ。当局好没晒干。全く息を取ってないぜ。确实是潮湿，不会平分啦。虾子吃掉，还没想到穿最厉害的最好看的衣服，然后穿什么都好看。不穿了，很冷哦，十一月不能不穿哦。可能是进不去。根据御史裁定书记给出的结果，我宣判水深死刑。真的会被警察抓走。永生难忘，没错。生日会，生日会确实，穿成可以放的。对，生日会都是表演，几乎都是表演，都是表演。期待，但目前还有一部分在交涉，所以可能不知道会不会成功。还有一部分在交涉，
对，然后尽量尽力。问卷馆哦，问卷馆，对。赚到了，没错，一小时的迷你控，对，尽量给大家满满的表演。目前正在处理音乐，我在处理音乐。没错。全自助式，但是因为我不知道哎，大家会想要，讲话多吗？还是就真的表演多就好？因为我怕我讲话讲太少，大家可能还会觉得我讲话讲太少之类的。お前はいつも爪が甘いんだ。そうだな。だが、お前の呪いは不完全だ。だから、その力を使いさえしなければ、徐々に溶けていくらしいぜ。これを機に、静かに女らしく暮らすんだな。これ。ふざけるな！お前はこれからどうするつもりだ。そうだな。とりあえず、生きるぜ。我以前真的好可爱。一緒に来るか。免费上场。去年是全部都在讲话。去年都给全部都在讲话。跟去年的。不可能会是去年的 Token， 去年的 Token 就一个小时几乎都全部都在讲话。偷喝酒？为什么有酒？去年全部都在讲话，我们去年就是一个收集问题，然后全部都在讲话。我们就是表演很多。可以有一些的，但是有因为很尴尬，就是生日会太短了，生日会只有一个小时，所以有讲话就不会有表演，有表演就不会有讲话，很难呢、欸。这个真的是，太短了。对，没错，不可能两种，两种就是真的不太可能，除非他给我两个小时，但现在只有一个小时。双口相声那就不是大家想看的表演，我双口相声可能会很无聊哦，我的话。超时没关系吧，就没有那个超时的话要加场地费这样子。对，上口上是要对的人来，不然会很可怕哦，不然变尬笑比赛。一首歌，我还不知道跳什么。完蛋了！
早餐没有哎、欸，但是你但忘记说什么类型也没有想法了，就是适合唱跳的类型，适合唱跳的。Baggy jeans 確かに俺はなりそうだ。跳過吧，在 IG。クモは、あれ、どうしてだ。不完全な呪いに蝕まれた俺の体は、いびつな体質変異を起こし、体内をめぐる波動までもか、本来のものとは違う。霧とクモの属性が変わってしまった。目前还差。このおしゃぶりは変わらない。本来コロネロではなく俺が受け取るはずだった。この青いおしゃぶりは俺の命と引き換えに炎を放つ。属性は雨だ。死ぬ気の炎。俺と同じ色だぞ。そうか、なぜ雲が卵から出てこないか分かったぞ。おしゃぶりの力だ。雲の卵を急成長させる晴れの活性の力を雨の鎮静で相殺したのだ。なるほどね、そういうことか。でもボックス兵器じゃなくナル自身が炎をまとうなんて。俺もあんなのは初めて見たぞ。アルコバレーノの肉体構造はお前たちとは異なる。その肉体に背負わされた宿命、苦しみと絶望は誰にも分かりはしない。我自己的部分、对啊。Candy、oh、Candy 蛮适合的、确实。俺があの、束手無策や。なんていたら、魂を病み、バイパーの最後と同じ道を選んでいただろう。高潮的歌。コロネロがいたから。いけるぜ。コロネロがいたから。俺は生きたんだ。あいつのおかげで生きてこれた。你可以跳国民健康操。コロネロ、お前がいなくなってから。看你熟的比较好还是没熟。但是我後悔ばかりだ。应该是没差。君にとってコロネロは救世主。熟的。我不知道大家想看什么类型。またコロネロのしたことは報われないのさ。神社、消えるのはお前だ。勢いは認めるけど、まっすぐにしか進めなくちゃ意味ないよ。有我啊，小鸡舞必须的，不可能！你说哪一个小鸡舞？你说我试镜跳的小鸡舞吗？好丢脸哦！不见了。哦。俺の死ぬ気の炎の鎮静力、甘く見すぎたな。他应该不懂了。会公开的，没有啊，小鸡舞有公开啊。小鸡舞有公开啊。お前を生かしてみたところで、どうせ話さないだ。自分で探す。憎らしい女だな。嗯，これは
爆炸呢。光が。まさかラルさんの身に何か。確かに。何か。だが、あいつが命がけで守ったやつが、そう簡単にやられるはずはねえ。杰克上的梦幻烟火，哇，太有声音了！上了迪士尼城堡，他竟然有声音，太酷了吧！太酷了吧！他的声音太酷了吧！好酷啊！这太华丽了，对啊，这也太华丽了吧！他还有声音耶，还有配乐，超酷耶。他就是那个、啊、偶像剧里面那个宫殿会有的那个声音，超酷的耶，太酷了吧。倒したな。やつの将の敵の一部には違いない。好厉害的城堡。倒せなかった。見ろ。应该只是那个像那个什么梦幻烟火还是什么一样。哎、欸。ジンジャーがマジシャンズドールと呼ばれるゆえんだ。いまだに奴にとどめを刺した者はいない。不吉なヒットマンでな。ここ数年、ファミリーが滅亡するような構想では、必ず目撃されている。怖っ。まるで妖精だな。妖怪の間違いじゃないですか。ああ、他是更新過後才變じゃん。好酷啊。神社までも味方につけるとは。一体ミルフィオーレには何がある。接下来还有一首歌。イリエ様。おかしい。これは。のんきに連絡を待ってる場合じゃないよ、イリエ隊長。第八部隊副隊長、ジンジャーブレッド。待機中にどちらに行かれているのですか。勝手な行動は一応知らせておくべきかと思ったから、モニターを見てごらんよ。什么？我在看一遍。刚刚现在有声音，然后我在又是传过来说，哇，太酷了吧！啊，そうだ。我在看。俺の時みたいにラルの怪我も直してあげてもらえませんか。まあ、あの晴れのボックスを使ったやつな。おお、そうだな。見せてみろ。すぐに。構うな、大したことはない。でもそうだ、遠慮などすることはない。戦いはこれからが本番だ。对，利益的是啥？力は温存しておけ。好厉害。俺は大丈夫だ。おい、ラルミルチ、そろそろ教えてくれてもいいんじゃねえか。極寺君、アルコバレーノの謎って。对啊。てめえ、いつまでも一人でしゃいこんでんじゃねえよ。なんで話せねえんだよ。なんと言おうと、俺から話すつもりはない。どうしても知りたければ。山本を知ってもいい。这个就没有声音。谢谢黑杰克送钻石很久远。这个就没有声音耶。刚刚那个城堡很华丽，这个也是很华丽。谢谢大卫吃瓜送的红玫瑰。对啊，城堡好厉害哦。哎，你说这个比较贵，为什么？为什么？对啊，为何这个比较贵耶？好神奇哦。
谢谢魔很黄原送的缘分相恋，我不知道我有念对。对啊，好神奇哦！啊，钻石恒久远比较贵，但是城堡还有那个动画。对耶，没关系，那个钻石也是动画也是挺好看的，也是蛮好看的。但城堡没开灯的可能性啊啊，有没开灯？那可能是这样哦，有可能没开灯。有可能是因为这样子，城堡是负责哦，对啊，所以彩色版也有没开灯可能性。谢谢100发送的缘分相遇，刚刚那个没啊？没有，我也不知道哎。彩色的应该都是彩色的嘛的吧？中间那送的魔幻烟火彩色版，对啊，这个好像这个也要开灯，哎，真的很厉害耶，这个真的很厉害，而且它有那个漂浮的那个宫殿，超酷的，超像动画，超酷的。那个真的超酷的，比平常不会开的厉害多了，谢谢文明的分享。对啊，超厉害耶，有够华，真的是有够华丽的，好酷啊！勝負はこれからだ。目標である奴らの方からこっちに飛び込んできてくれたんだから。それにしてもなぜ今まで気づかなかったんだ。どうして監視カメラに映らなかったのか。ハロー、ハロー。つけられてからね。はい、大将。アイリス。あいつらの通ったルートにはいつもと変わらぬ光景が映し出されるようにこのフィルターが仕掛けられてたんだよ。谢谢黑杰克的红包。スタンスリムを使えば取り付け可能だね。アイリス。我听到红包，你就送了红包吗？还不用滑，为什么我的红包要滑？我红包要滑耶！申し訳ありません、イリア様。第二格納庫周辺で振動が確認されていたのですが、私の判断でご報告を。いろんな効果が重なっちまったようですね。そのようだな。ただこの異変に気づいたのはあたいだけじゃなさそうだよ。うん。あん時の様子じゃジンジャーとターバン親父も気づいてたね。うん。警備システムサーバーが破壊されました。システムダウンです。なんだと。谢谢丁卯送的忍不住想你莫小白。警備システムの破壊は成功だな。そんじゃ使用施設の破壊に移っか。待てよ、アルコバレーノの話が済んでねえ。我还在想我到底要跳什么。なんでおめえが知ってんだよ。可以要趁着难得的机会跳一些平常不会跳的歌，但是又その笑顔を忘れんなよ。修行が完了した時にまだそうやって前側に出られた。谢谢杰克送的梦幻烟火。再看一次，它在旁边会漂浮，那个超酷的，
这真的超酷的，真的会飘哎、欸，超酷的。谢谢刚送红玫瑰，减少发红包的人哎、欸，很聪明。修行が終わった時に小僧が教えてくれたんだ。こいつは頼めたな。俺だってコロネル。这个真的不是，你是想再看一次，所以再送一次。对啊，这个超精致的。真的要撑撑会跳跳，对啊，所以我就又更难决定了，到底怎么办？リボンさんがそうおっしゃるのならしょうがねえか。警備システムが沈黙したようだな。そんじゃ行くか。うん。ラル、お前たちだけで行け。何をしている。早く誰かを向かわせろ。さっき指示したの。ですが。ボンゴレアジト強襲のために C ランク以上の隊員はほとんど残っておりません。そんなことは分かってる。誰か近くにいないのか。ブラックステルのスパナ B ランクが地下9階で整備中です。スパナ、ヤツがいたか。こいつはついてるぞ。個人とのモニター通信はできるな。はい、繋いでくれ。这样很多想跳吧。对啊，是我不知道今天吃什么。今天吃海鲜拌泡面，但我现在剩泡面，是这种泰式的海鲜拌泡面。我现在很饱，我吃饱了。いや、スパナ、僕だ。ボンゴレが地下8階の警備システムに侵入してね。然后配的是家庭教师。直ちに迎撃してほしいんだけど。配的是家庭教师。頼むよ、スパナ。海鲜，好像海鲜那个料都很少，所以很快就会吃完。基地の細かい裏道までわかる。3D マップをダウンロードさせてよ。そんなトップシークレットはとても許可。对啊，这个人是兰波吧？长得也很像，那个眼睛也一样。为什么？这眼睛是兰波吧？那他怎么在那里？警備システムが使えないなら、敵の移動ルートは限定できた方がいい。メインルートにあるゲートをすべて閉じてよ。わかった。直ちにやらせる。あれは細い裏道を通れるのか。泡面拌海鲜、对、就是差不多是泡面拌海鲜、没错、海鲜豆腐锅、听起来很好吃。カテキョヒットマン、リボン。カテキョヒットマン。この基地の細かい裏道までわかる。3D マップをダウンロード。向宣送的缘分相遇。だがあれは細い裏道を通れるか。通れないところは壊す。了解した。好饱哦。メロネ基地の全。真豆腐は很少吃哎。完了しました。よろしいのですか。说一个炸的，我忘记了。真豆腐真的很少吃，很少吃。ブラックとはいえ、スパナ氏はブラックスペルの。今はブラックもホワイトも関係ない。对，我就是在想要跳槽。但是我今天时间差不多了。谢阳刚唱的 Pop Cat。スパナが持っている機械。今天时间差不多了。それがある限り。我真的要先。炸的有兴趣，对，那要先做一下报告，然后再，对，今天是要出门吗？没有，但今天要做报告，今天就是要做报告。对，没错，还有报告。
快做完了，应该是快做完。我剩有总共有三张，我做到第三张。谢谢小杰送的枫叶。不会啦，怎么可能？我来看一下我的报告。对，这里。为什么？没错，没有，不可能没错。剩下刚才唱 Pop Cat， 还是我现在边做报告？但是这样就会很无聊。我看看这个，3-4，专心的做还是分心的做，这会带给大家不良示范，就是如何分心的做报告。看一下哦，嗯，这个没有报告的困扰，真的是谢谢你哦。表一，这个我要怎么用？就是不太行，回去你回去，我要做表格。那这样做报告真的。真的是偏无聊耶，去回去，走开。等一下，哦，好，等一下，我去哪？我刚刚乱跳，跳走了。然后，对，这样往前拉，变成黑色的，黑色的，然后这里拉大，表一，按财务年度，对，这样子。这样超怪的。我目前大概还差一首歌，不知道跳什么。对，然后都在唱舞蹈，没错，一二三四，一二三四，表格拉一个表格，四个表格。表哥你在哪？听起来好像表哥。表哥这里，一二三四，可以，这个新增一列，诶，怎么没有？这里吗？新增一栏，这样四个，没错，很好。咦，这里，
然后 Control O， 然后白色的 Yes， 然后年度样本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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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就是这个，这个，给他一个底线，给他一个底线，蓝色的，然后五 ，OK， 年度样本数，年度样本数，那给他一个这个。看一下，这个，这样，给他们这个，然后五，五，这样，这样有吗？没有哎，为何？我不要灰色啊！我要蓝色。蓝色，我要蓝色。有了有了有了，年度样本数年度。然后这个，我直接用油漆就好了吧？油漆，这个。他没了，哦哟，他一直不给我用，右键好了吗？应该算好了。谢谢爱神丘比特送的千纸鹤。好，我大概开到两点半就关，不然我手机也要没电了。他会不会等一下就突然没电啊？也不是没有可能欸，他搞不好等一下就突然没电，然后就自己关掉了。年度样本数，感觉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谢谢新野人送的一颗星，直接被破甲，不对啊，那就直接不见了。五，五，这样，哦哟，这个嘞，你，五。啊，真的很难用，有时候就是不太懂他是怎样。好，这样子，然后他当掉了，好了好了好了，差一点点，然后他不给我打字，他不要给我打字啊，他不给我打字哦。年度，一个字是白色，给我一个三二，好，年度，年度三十二，然后蓝色的。一个未知何时下播，没错。谢谢 Taki 的分享，谢谢科技玉送的小号角。年度样本数好像不太对，那个字打出来我就知道。样本数，样本数，连字体都没有，是他字打起来怪怪，
算了，这样好。2015，我猜了，15对。2016，2017，49，49，49，49，49，49，2018，2019。2020，49，49，49，49，49，49，他又让我乱移了。OK OK， 这样，黑色的，然后32，好，非常好，就是这样。左边右边看一下，这样 OK。 咦，诶，平常都这样做报告吗？没有啊，谁到谁会自言自语做报告啊？到底谁会自言自语做报告？换个字体，不好说吗？真的假的？会吗？跟你讲，我如果要按平常做报告，那真的是安静的要死，很可怕，会超级安静。研究方法，怎么你的很有趣？真的假的？我不会，我真的不会自言自语做报告。我是一个很安静的人，来个平常模式真的安静到爆炸，我没办法忍受直播那么安静，很可怕。音乐，那你们自己去听音乐就好了。不是啊，超可怕的。就第一步，第二步干啥？那用这个，我看看这个，报告不会配音乐，就平常咖啡厅的音乐，真的是平常咖啡厅的音乐。看一下版面配置，范本，研究方法，葛豆花，你先过来，你会去，
你回去那个你进去，然后这个用这个颜色，哦对了，然后这个这两个这个用这个，安静不了一点，然后开心演唱会。哎，我不行啊，我做东西不能听音乐，就是我只能接受咖啡厅的音乐，不然我没办法听自己的音乐，因为我会分心，我没办法做事情听音乐。对，我是不是有些人读书也是会听音乐，我没办法，我是一个没办法听音乐做事情的人。对，我完全我不能，真的不能有声音。第一步，跟你们说，霍格华兹那个好像11月18号就会出货了，应该是吧？霍格华兹遗产开了也不会听，只会觉得打扰我思。对，我也觉得，我真的会打扰我思考。根本有上班不一样，上班好像会需要音乐。我忘记我的 PC 号码是，剩余10%，剩余10%，那快了快了。我现在来查我的霍格华兹什么时候到，上班也只有不用那么专心的时候，对啊，也。对，手机要坏了。哎，我是在这里买的吧？是不是不是、啊？吓死我了！这是什么啊？这是什么？为什么会有大乐透？这是什么？这是什么东西啊？好酷哦！浪的活动，好酷哦！这要干嘛？这可以干嘛？第一要选号码，预测要预测什么？那要怎么知道什么时候会知道我中奖？谢谢阿郎送的枫叶，给你们兑奖啊！所以你们也有吗？你们有选了？晚上10点会给啊！谢谢青烟送的红玫瑰。每天晚上10点会开奖哦，好酷哦！是你让我们中奖，很酷哎！上次01中过，好酷哦！谢谢阿北送的小号角。啊、哦，很酷哎！
现在是骑上红玫瑰，但我刚六就是小时候就最近，然后就点一下，然后就选了六了，也就最近的，好酷哦！希望大家中奖。我没有往下滑，二一在下面，我没有往下滑。对啊，搞不好今天就是六了，搞不好。好的，我现在念一下排行榜，不然他，我觉得他快死掉了。我来念一下排行榜，按错了。第十名是嘟嘟鲁嘟嘟鲁嘟嘟鲁滴滴，为什么按沙卡拉卡改名呢？第九名是戴瑞维，第八名是丁毛，第七名是博成，第六名是许阿北，第五名是柯基玉，第四名是爱神丘比特，第三名是吉米周，第二名是中和喵喵，第一名是黑杰克。谢谢你们，耶！你在偷我要自动睡，对，他快要自动睡觉，他已经，他刚刚剩十趴了。我很害怕，对，我要让他休息了。大家下次见啊，生日会见，对，生日会见，拜拜，拜拜拜拜拜拜，周六见，拜拜，三二一，拜拜，拜拜，生日会见，拜拜拜。